观众朋友早安，我是宋彦明，欢迎收看华视晨间新闻。昨天晚上6点多，基隆市的仁二路233号前呢，这个位置啊，正好是基隆庙口呢这夜市前最热闹的路段。当时一名年轻男子开车经过这个地方，没想到居然睡着了，车子一停啊，就是30分钟都没有动，这也让呢附近的民众赶紧报案处理。经警方现场唤醒驾驶，开启车窗后，疑似有毒品的气味，并见驾驶行迹可疑，警方当场车内查获凯他命2包、咖啡包5包、青色药丸1袋及刀械夹链袋，并将两险贷款所依公共危险及毒品危害防治条例，并溯源追查毒品来源。警方获报之后呢，立刻出动了多名警力到场，费了九牛二虎之力，才终于将这名男子呢叫起来。而由于呢这车内疑似飘出了可疑的气味，警方将他押至之后，后续还在车上查获了安非他命、摇头丸等毒品，还有刀械，当场呢押扣他的车辆跟车牌，并且将他带回警局。至于呢驾驶是否毒驾，目前警方正在扩大的侦办当中。你好，我是宋彦明，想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紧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